本文原创，本故事纯属虚构，坚持弘扬社会正能量，感谢大家支持。我们家孩子比较多，不过我是最大一个，我下面还有3个弟弟和1个妹妹，我也是家里唯一上了大学的。当初因为考上的是3本，所以学费比较多，但是我爸妈还是借钱供完了我的大学，我也成了我们家族少有的大学生。本来我从来没有想过做上门女婿的。刚开始家里也帮我找一些农村有大学学历的女生，而且有的我也相处过，但是却都不太满意。后来我就不管这事了，然后在外面碰到了我现在的老婆，老婆家里条件很好，只有她一个独生女，父亲还是开小公司的。女友的父亲知道我家的儿子比较多后，说让我做上门女婿，我和女友结婚，房子和车子就都有了，而且还把我安排到他们公司做总经理。我心动了，就是人们所说的少奋斗10几年。但我知道我们农村家庭对于这方面是很介意的，所以我爸妈一开始也比较反对，但是看到我坚持，他们也说只要我过得好就可以了。那一刻我明白我欠了父母太多，做了上门女婿后，物质生活的确是可以，但是回家的机会却不多，每年过年也都是在老婆家。结婚第1年我们生了1个儿子，当然是和老婆姓的。父亲知道后还念叨了很久，我和老婆之间也偶尔有矛盾，他这个人比较强势，有时候说话也比较难听，而且岳父岳母知道后也是第一个批评我。但想想已经结婚了，而且这是我自己选择的路，也便忍过去了。直到我儿子5岁那年，我爸来看我们，拿了一些干菜、腊鱼、腊肉，还有1袋土鸡蛋，说放到冰箱里慢慢吃。那天我本来说带父亲去外面吃饭，结果父亲说好久没有做饭给我吃了，要做一餐，还说叫我老婆回来，但我老婆不肯来。后来我父亲走后，我老婆竟然请小时工把厨房和客厅都打扫了一遍，说很脏，我眼不见为净。当时出去了，我回来看到冰箱里的1袋鸡蛋不见了，后来儿子告诉我被我老婆扔垃圾桶了，当时我就气急了，那是我父亲大老远带来的，怎么可以这样糟蹋？我去责问他，结果他说这是他的家，他爱丢什么丢什么。5年了，那一刻我才明白，原来这个家不曾属于我，我该死心了，我的婚姻也到了尽头。故事完，图片均来源于网络，内容原创，图文无关。